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好，欢迎回到我们简明法语的课程当中。那上节课呢，我们把这一课的文章学习完成了。会发现在这一课当中，我们学到了很多实用的词组，对不对？那今天呢，我们就先做一个小复习，给大家来巩固一下，也是考察一下对于这一些重要的词组大家掌握了多少。好，那么接下来呢，刘妮老师将会说出这些词组的中文部分，那么同学们一起来回忆一下，他们用法语怎样来表达呢？都是我们在这一课当中新学到的。首先第一个，医治、纠正，这是一个不及物动词，需要用介词 a 来引出的。比如说医治一种疾病，纠正一种情形，这个词组是 remédier à remédier à remédier à une maladie, remédier à une situation. Et puis 第二个呢，在什么什么方面，这个应该很简单了，我们只要记住方面，平面这个词 le plan， 所以在什么什么方面呢？ sur le plan 加上一个形容词，比如说我们课文当中出现的在教育方面 sur le plan pédagogique sur le plan pédagogique。 那在经济方面呢？ sur le plan économique。 所以这是我们要掌握好的第二个词组 sur le plan。 第三个呢，是什么什么的一部分，我们可以回忆一下关键词部分 une partie。 所以是什么什么的一部分呢？ faire partie de faire partie de。 Et puis le quatrième， 以什么什么作为结束。那结束呢，我们在这一课当中学习了一个新的动词，叫做 se terminer， 一件事情它自己结束了，所以它以什么来作为结束呢？ se terminer par quelque chose se terminer par 在什么什么之外 en dehors de en dehors de。 Et puis 由什么什么组成，那我们这一课也新学了一个动词叫做 composer。 那由什么什么组成呢？我们可以有两种说法。第一个用到它的被动语态 être composé de être composé de。 还有一个呢，我们可以用到它的代词式动词，也可以表被动，对不对？ se composer de se composer de。 这两个呢表达的意思差不多，都是由什么什么组成的意思。好，下面一个中文是根据、依据。我们在这一课当中学到的表达依据的一个短语是 en fonction de en fonction de。 那么它常常指根据某种量级，后面一般是一个可量化的东西，比如说根据你的工作来发工资啊，根据人数来确定经费啊之类的，一般会用在这样的地方 en fonction de。 Et puis 自己解决问题，这个应该很简单了，我们以前已经学过的，就是 se débrouiller se débrouiller。 原则上，基本上 en principe en principe。 le principe 呢就是原则、准则，所以 en principe原则上。好，接下来最后一个，负责某件事情，我们可以用到 charger 这个动词 être chargé de être chargé de。 所以这一页上的这些词组呢，都是我们通过这节课的学习要能够掌握的，在今天来做一个简单的复习。Et puis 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看到书本上课后的一些翻译的练习。因为这一课我们重点的内容呢，就是 le subjonctif 虚拟式，所以我们练习当中的句子呢，也都是需要大家来使用到虚拟式的。那我们先看第一句，在您见到负责人之前，我先向您介绍一下我们这个企业。那我们可以找到它的一个关键部分，
用哪一个短语来引导我们的从句呢？在什么什么之前，对不对？那我们来回忆一下，在什么什么之前是 avant que，avant que。在您见到负责人之前 avant que vous ne rencontriez le responsable. Je vous présente un peu notre entreprise. 我先向您稍微介绍一下我们的这个企业，或者 Je voudrais vous présenter un peu notre entreprise 也可以。这个主句的话呢，其实表达方式有很多，那其实它主要考察的还是这个条件状语从句 avant que 在什么什么之前。还有我们要注意的是一个什么地方啊 avant que vous ne rencontriez le responsable。 根据我们前面学到的内容，在 avant que 后面的从句里面呢，我们是要用到这个缀词 ne 的，对不对？但是有些同学可能提前的做过我们这个练习了，发现在课后的答案里面它并没有出现 ne。课后答案是怎么写的呢？ Avant que vous rencontriez le responsable, je voudrais vous présenter en quelques mots, 几句话，其实也是一点的意思了。Notre entreprise。为什么在它的正确答案当中却没有这个缀词呢？是不是答案出错了？那在这里呢，刘妮老师要告诉大家，这个缀词呢，其实在日常的法语当中呢，它并不是 obligatoire 必须的，它是 facultatif。大家可以猜猜看 facultatif 是什么意思？它可以说跟 obligatoire 是一对反义词啦，就是非强制性的、随意的。所以说这个缀词呢的使用在虚拟式当中呢，其实并不是一定要用的，它也经常是会被省略掉的。这个呢就涉及到我们法语当中一个 niveau de langue 语级的概念了。我们简单的说呢，就是一门语言当中也是分为不同层次的。比如说法语呢，我们就可以大致的分为3个层次。第一个是 le français familier， 我们叫做俗语，就是比较通俗的一些语言，可以说是有点难登大雅之堂的。也就是说在一些正式的场合是不会这样用的，可能小年轻之间啊，或者市井之间用的比较多，这个叫 le français familier。 接下来的一等呢，就是 le français courant， 这个是我们目前接触的最多的，也就是通用的法语。那再往上一层呢，还有 le français soutenu， 叫做雅语，它就是比较雅致的语言了，可能是一些比较有文化的人，然后在一些比较高雅正式的场合会去使用的。比如说我们可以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同样的是说一本书，那么你在地摊上呢，可能会听到店主跟你说ce bouquin 怎么样。 bouquin 本来指的是那种比较破旧的旧书摊上卖的书，那么在口语当中呢，它是可以直接代替 livre 的，但是就说起来比较俗了bouquin。那在通俗语当中呢，我们就叫它 un livre 一本书。而如果是在 langue soutenue 雅语当中呢，可能会说 un ouvrage， 它可以指某个作家的作品，那么在这种语境当中也可以指一本书了。所以这3个呢都是表示书，但是在不同的语境、不同的语级当中用到的是不一样的词。所以关于 niveau de langue 语级的概念呢，我们在之后的学习当中还会给大家更加详细的来介绍，今天可以先了解一下。那为什么会讲到这个概念呢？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缀词呢在虚拟式当中的使用也是跟语级有关系的。如果你只是随便的跟朋友之间这样子说呢，加不加呢都没有关系，但是如果你用到了缀词呢，就会显得比较文雅一些，你说话呢也显得更加的正式。所以法国人自己其实也是如果在说话的时候用到了缀词呢，觉得自己说的这句话就是非常的雅致的，甚至会觉得蛮有面子的，其实就是这样的一个用法。那所以我们对于这个介词呢的掌握呢，首先当然要清楚它在哪一些情况下是需要使用的。那我们通过今天这节课的学习，至少要记住2个 avant que 和 à moins que 的后面是要用到缀词呢的。那如果我们是在考试当中遇到类似的题呢，我建议大家还是把缀词填上比较好，因为实际上它才是最正式的一个用法。那口语当中呢，可能就属于偷懒了，所以不用了。他们也不算它错，但是我们还是掌握最正式的用法比较好。
我们接着来看下面的一句话，这里没有人懂得这种语言。首先这里没有人 Il n'y a personne ici， 那是没有怎么样的人呢？ Des personnes qui comprennent cette langue， 没有懂得这种语言的人。所以我们把这两句话连起来，就可以用到一个关系从句 Il n'y a personne ici qui comprenne cette langue。 那在这个关系从句当中也用到了虚拟式，对不对？为什么呢？这一点呢，我们也可以补充到前面讲到的关于关系从句当中虚拟式的使用里面去。那如果这个关系从句的先行词是一个表示否定的 personne、rien 或者 aucun 这样的绝对否定的词，那么它后面的关系从句呢也会使用到虚拟式。那从理解上来说呢，非常的简单，这里没有人懂得这种语言，它已经不仅仅是模棱两可的主观愿望了，它实际上已经把这种存在给否定掉了，所以我们也使用虚拟式 Il n'y a personne ici qui comprenne cette langue。 Et puis 下一句，不需要我们邀请，他们也会来参加晚会的。这里的不需要我们邀请是不是也可以做一个条件状语从句呢？那我们可以用哪一个词来引导？ sans que， 没有什么什么，对吧？ sans que nous les invitions, ils viendront à la soirée。 非常简单了。所以做这些句子的翻译呢，我们关键是抓住它要使用到哪一个引导虚拟式从句的短语。比如说下面一句，除非您能在他走之前去看他，否则就给他打个电话吧。那很明显是用到了除非这样的一个短语，对吗？大家还记得吗？ à moins que， 所以 à moins que 后面的整个都是这句话的条件状语从句。那我们可以把它先翻出来，除非您能在他走之前去看他， à moins que vous ne puissiez aller le voir avant son départ， 否则就给他打个电话吧。那我们这里注意一点，一般法语当中呢，这个除非有了，否则就可以不用翻译出来了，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主句。也就是说，这句话最主要想要表达的是给他打个电话，对吧？除非怎么怎么样，只是它的一个条件而已。所以作为这个主句呢，我们不需要把否则翻译出来，直接用到一个命令式 téléphonez-lui。 那我们也知道主句和从句的位置呢，其实都是可以互换的，对不对？但在这句话当中，我们一般倾向于把 téléphonez-lui 放在前面，这样的句子的结构才显得比较的平衡一些，不然就有点头重脚轻啊。À moins que vous ne puissiez aller le voir avant son départ, téléphonez-lui。 那如果我们把主句放在前面呢， téléphonez-lui à moins que vous ne puissiez aller le voir avant son départ， 这样就显得更加从容一些。那么同样的，在我们课后的答案当中呢，它又把这个 ne 给省略掉了。那同学们呢，如果能够记住的话，还是把它用进去比较好。好，我们再看一下第5句，老师给我们解释了一些难词，以便我们更好地理解这篇课文。这是一个目的状语从句，对吧？以便怎么怎么样。那我们可以用到哪个短语呢？ afin que， 对不对？ afin que le professeur nous explique des mots difficiles afin que nous puissions mieux comprendre ce texte。 更好地理解这篇课文。我们看一下怎么表达啊。如果是很好的理解呢，我们可以用副词 bien， 对不对？ bien comprendre ce texte。 这里有一个细节，还是再提醒大家一下，副词当它在修饰不定式的动词的时候，它也会放在前面的，对不对？所以这里不是 comprendre bien le texte， 而是 bien comprendre。 那如果是很好的理解，我们可以做出来了。更好的理解呢，我们就可以直接用副词 bien 的比较级形式，那是不是就是 mieux？ 所以 afin que nous puissions mieux comprendre ce texte。 那如果这里我把 pouvoir 去掉，其实意思是一样的，对不对？ pouvoir 只是加了一个能够的意思在里面。那我们把它去掉呢， Le professeur nous explique des mots difficiles
afin que nous comprenions mieux ce texte。这个时候 comprendre 它不在伴助动词 pouvoir 的后面，它不用不定式了，对不对？我们直接用虚拟式来表达了 afin que nous comprenions mieux ce texte。所以这个时候副词 mieux 呢又回到它后面去了。这是关于副词位置的一个点啊，再提醒大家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两句的区别。好，那我们今天课上呢就先做一下前面的5句啦，后面的6、7、8、3句，同学们可以在课后自己去做一做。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